几番无端邂逅，有缘人从此情系一生，恩怨纠缠。大哥逼我嫁嗰个黄水龙啊，我唔中意佢噶。而家我只有两个选择，一系就嫁俾个黄秘书，一系就系离家出走。如果五日之内仲未揾到佢翻嚟嘅，你哋系点样？我同阿森就脱离父子关系。如果你系我，你会点做？我同庄小姐结婚，我唔承认呢度婚事。我而家同阮廷心上咗北平，相宿相妻。饮茶啲啊！点解你唔等我？真系估唔到你咁不明是非啊！我帮你顶罪，你同相宿相妻。我叫做齐允之啊，你咧？小姐，我系刘文，你听我未？我中意时金堕落，又唔好再理我。我好欣赏你够胆识。到你成功嘅时候，你可以向全世界人报复啊！你从来都不会想我，因为还有一个人他更加关心你。在我心目中，你仍然是我知己朋友。庄天涯，你为虎作伥，小心啊！快点啊！恩将仇报，你现在什么都出晒了。你他已经不是当年那个阮廷心，他已经到了走火入魔的地步。情敌早中恩怨情仇，中年再遇愤恨未消。我们以前的事一笔勾销。你做咩？你好啦！我打佢系咪心痛啊？就算阮廷心跪喺我度，我都唔会原谅佢。讲到底，你咁憎廷心系因为我。缘来缘去，情痴惹恨，万水千山总是情。VCD 已经有售。